山园小梅，作者林波。正方仰卧独宣言，占尽风情向校园。疏影横斜水清浅，暗香浮动月黄昏。霜气欲下先头眼，粉蝶如织何断魂。幸有微吟可相暇，不须弹板共金樽。酒泉子，宋·潘乐。长忆观潮，满郭人争江上望。来依沧海尽成空，万面鼓声中。弄潮而笑抛头立，手把红旗齐不失。别来几笑梦中看，梦觉少息。林木篇，行道树，作者张晓峰。我们是一列树，立在城市的飞尘里。是的，我们的命运被安排定了。在这充满车辆与烟囱的工业城里，我们的存在只是一种悲凉的点缀。但你们尽可以节省下你们的同情心，因为这种命运事实上也是我们自己选择的。否则，我们不必在春天琴声绿叶，不必在夏日献出浓荫。神圣的事业总是痛苦的，但是也唯有这种痛苦能把深度给予我们。落雨的时分也许是我们最快乐的，雨水为我们带来故人的消息，在想象中又把我们带回那片无忧的故里。我们在雨里哭泣着，我们一直深爱着那里的生活，虽然我们放弃了它。立在城市的飞尘里，我们是一列忧愁而又快乐的树。